终于做了这个决定，别人怎么说我不理，只要你也一样的肯定。 Hello， 这里是 TOP 音乐，我是小韩。最近呢，微博上扒出原来《勇气》这首歌的 MV 讲的是未成年少女和已婚男子的爱情故事，真的是毁三观呐。于是小韩我特地做了功课，来和大家说一说那些毁三观的歌。过火，张信哲。是否对你承诺了太多，还是我原本给的就不够。原先小韩我还以为只是简单的失恋曲，认真看了歌词之后，女友出轨最后自己背锅，真的是佩服你啊兄弟。怎么忍心怪你犯了错，是我给你自由过了火，让你更寂寞才会陷入感情漩涡。广岛之恋，莫文蔚、张洪亮。时间难倒回，空间已破碎，24小时的爱情。咔，谈一场24小时的爱情，这是赤裸裸的一夜情吗？不够时间好好来爱你，早该停止风流的游戏，愿被你抛弃，就算了解恨你，不愿爱的没有答案结局。香水有毒，胡杨林。你身上有他的香水味，是我鼻子犯的罪，不该嗅到他的美，擦掉一切陪你睡。你都已经闻到别的香水味了，你还一起睡，你是不是傻呀？小姐姐还是要酷一点才可以哦。自卑，小三累。哎呀，做小三怎么还理直气壮了呢？破坏别人家庭幸福友情也不行的呀。只能往心里埋，小三也有情，小三也有爱，小三的世界充满着期待。演唱完这些歌词，你是否还能好好的正视这些歌呢？小伙伴们还想了解更多有趣的音乐，可以点击关注我哟。我是小韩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